这味儿可以啊，老香了，哎呀！兄弟们，这草地溜达羊的大结局来了，最终我们还是给他安排上了。事情是这么回事儿，这自打我从草原把这只大黑羊带回来呀，我的评论区就迸发出了两种声音，一种让我安排个全羊宴，另外就是说这个太便宜了，这只羊在这边700多就够了，在咱们国内怎么也得2-3千。其实这战斗民族就是这么豪横，在这边吃肉你总有一种不要钱的感觉。这第二天，我和小大傻就高高兴兴的来到了我朋友家，这正准备商量一下看看水煮还是烧烤的时候，一个噩耗就突然传来了，这只大黑羊啊已经被我朋友给咔嚓了，我连最后一面也没见着。不过这话说回来呀，这提前送大黑羊离开也好，要不我家这小妮子看见了，那肯定也是伤心的不得了。话说我朋友这个乡村别野，大家之前也见过，去年来的时候那还是一片荒凉，经过了这半年的收拾啊，现在已经相当像样了。不但种了地，修了大棚，就连小动物都养了满院子。这对于我家这小妮子来说，那可以说是相当的哈拉少了。молоко на губах, еще молоко. Ой, какая сегодня! 叼着羊毛就跑了。Тихо, тихо, тихо. Я не хочу тебе больно делать. Тихо, тихо. Ладно. Какой мягкий же. 要挺沉的，千几分钟送媳妇儿了，抢亲了，抢亲了。然后对于这只大黑羊啊，我们也没太费事去处理，而是采取了草原最原生的做法，水煮羊肉，尽可能保留羊肉最初的美味。好，行了。应该熟了吧？这味儿可以啊。阿兰的手艺行啊。啥呀？这是我哥的手艺，这是。不知道你们还记不记得前几天在草原上那个可怜羊的小女孩，今天羊肉端她面前了，那可是吃的太香了。这вкусно. Заебись. 哇，你给我。这也不怪这小妮子，这羊肉实在是太香了，把我们几个也是吃美了。老香了，哎呀！比较喜欢这个，是吧？真脂肪了啊！这地，半夜黑的还是一比现在半夜黑。行。行了，兄弟们，这春日吃羊3部曲到这里也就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我和小大傻的视频，还希望大家点赞加关注。